大家好，我是雅狗小许哈。那我们今天来介绍一款Coswheel 最新款的Coswheel T16。顾名思义T16就是它是16寸的轮胎，16寸大小轮胎。那这个比较特别在市场上比较少见到16寸乘以4的宽胎，然后后面是20寸的CT20是20乘以5，这是20，那 T20的话是20乘以4，16乘以4，现在有没有很清楚很清楚这台车呢小归小配备什么一样一应俱全，全部都有，还多了一个前车篮那大灯的部分的话，它也是有配一个大灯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日行灯的部分，我们来看一下大灯这是大灯的部分，大灯装在那个篮子的下方。好，那篮子的部分呢，我们目前是装在前面的部分。那篮子部分，如果你不喜欢装在前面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它改装到后面来。好，篮子这个后面也是可以锁。但是放前面的话，像学生他们要放书包什么放包包你比较看到可以放在前面。那后面的话，你可以置物，你可以放一些采购的东西什么买菜就可以放在后面。后面还可以再挂一个篮子，也可以再加购一个篮子，然后就前后都有篮子。那灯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改到挡泥板，就跟这边没有。这个可以拆掉，这个也可以拆掉。对，可以拆掉，把它锁在那个，对，锁在那个位置，它是一样是可以锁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龙头的部分龙头部分的话，就跟 T20 Plus 是一样的一样，方向灯也有，方向灯有，然后油壶的油煞，喇叭喇叭也有，彩色的液晶萤幕，薄型的彩色液晶萤幕。液晶萤幕的话，这边呢可以看到总公里数，单次公里数，然后最高时速，然后这个加跟减就是1、2、3、4、5档，5、4、3、2、1。这边是大灯的开关，其他的这边就没有了。那这边有7段变速。再来跟各位讲一下，这台车它有定速，跟 CT20 一样有定速吹油时速大概8秒钟左右，它就直接就是做到定速了。好，你看一下最高时速最高时速来，我给你看一下5档最高时速60左右。好，我们现在顺便测一下定速，看会不会定没几秒了它就定速就开起来了，压刹车就解除，压刹车就直接解除，很简单。定速在跑长途的时候非常好用，跑长途或者是上坡嘛，上坡我们今天有玩上坡嘛，上坡的时候，其实你常吹油，然后定速就吹久一点，它就定速了，你就不用一直吹油，然后爬上坡或平路的时候，其实很好用。好，那这台为什么要做一台这么小台的呢？因为像 T20 很多女生，她坐不上去，所以他们做一台这个T16比较小台，它等于是CT20的缩小版。那前面一样有双避震，但是不可调，不可调的避震。试一下它的避震。避震给你看一下 ，Q 度一定是有，还蛮舒服的。这个男生女生骑都还 OK， 只是男生骑有点偏矮。那这边的话是可以选配，这个是脚架，原本是没有这2只。我们装上去给客人，就是前面要载小朋友的时候可以脚踩的，跟 CT20 一样，都有做一个预留的位置给装这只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做置物篮，底下是控制盒。试一下它的后避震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它后避震的部分。
这个骑起来蛮舒服的，好，蛮舒服的。它的避震器也很粗啊，这只啊，避震器是蛮大只的，这可以调，对，这可以调紧度哦。啊，避震器是可以调的，然后前后都是机车等级的油刹。哦，这个也是配180的那个碟盘，对，它一样是配到180的。卡钳也是机车级的，加大，碟盘也加厚，碟盘也是加厚的，然后电机是直接配1000瓦。哦，这是1000瓦的电机。对，那再来就是这台车的话，它电池我们直接配到最大颗的25A。啊，小归小，这台从新竹骑到台北没有问题。啊，哇，它电池很长哎。对，电池这么大颗，这个大概6、7公斤要哦。哦，这是25A 的啊。那我们骑乘的时候，记得啊，这个骑乘的时候电池一定要上锁，不然你骑乘到一半的时候会开掉，开掉的时候就断电了。好，所以我们电池一定要上锁。那拔下来跟不拔的话，充电都在这个位置。啊，充电孔都在这里，啊，底下就是电池锁，啊，底下这边有个电池锁。锁上去的时候，这边会有一个凸起来的，摸看看就知道了，啊。然后后面的话，我们直接有配一个后货架，啊，有配一个后货架。这可以载人吗？不行，载人。这边有限制重量哈，最高载重到25公斤。好，最高载重在25公斤。然后一样是做前后土厨都有。然后这尾灯的话也是大颗的方向，那个跟 CT20啊，跟那个 CT20跟 TS 都一样，同一款的那个后尾灯。然后我们一样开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现在开机的话就是很亮了。那你刹车的时候，它会再更亮。好，有刹车灯。好，刹车都会更亮。有刹车灯，方向灯也有。啊，左边、右边。OK。然后这台车呢，我们比较特别就是它是做牛角把。好，把手是做牛角的，其他都是平把的。所以它这牛角把，如果说这个距离太远，我们可以把它转松，把距离拉近一点点，或往前拉一点点，啊，这个角度是可以调整的。像这种车的话，它的高度因为不是很高，你看我身高172，我脚踩的时候其实是弯曲的。然后这个如果载小朋友的话，我们可以坐后面一点，因为它椅子是比较长的，可以坐后面一点，小朋友坐在这个位置，啊。坐在这边的，像我儿子7岁、8岁都还可以坐。啊，看一下高度哦。这高度来看，大概75而已。哦，75很矮啊。这个哈很适合什么？女生载小朋友，哦，妈妈载小朋友，或者是身高不高的。然后我们再请着，你是多高？156啊。156，号称156，好不好？很白。啊，两脚踩上去，它还可以踮脚，所以身高大概150公分都还可以骑啊，应该150都还可以吧？对，身高150。你上次有个客人是身高150左右，一个妈妈嘛？对，一个妈妈。对，一个妈妈。你先上。我上去。好，来。好，这样子，因为我们有这样出去骑啊，其实很轻松啊。然后2个人重量都不重，然后车子轻巧又灵活，好啊！你看我儿子8岁，这样骑其实还蛮轻松的。快8岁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牙盘，它牙盘是走48尺的，那我们有想说看能不能改到52的，这直接磨地板了，基本上都快磨地板了。好，所以这还不建议改。基本上这个尺寸，其实就还蛮好骑的。好，大概就适合这个牙盘尺寸。对，就适合这个牙盘尺寸。你牙盘改大，你曲柄短也不会很好骑啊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比较没有太大的意义。好啊，这是它的牙盘部分。好，我们来看那个变速器，它一样是7段的Shimano配Shimano的变速器。好，这样子。这是这样退档，这是升档。这个什么时候用得到？就是在上坡的时候，
上坡的时候我们这7档是最重嘛，上坡的时候我们可以切到1、2、3档，比较轻，来去做踩踏。后面飞轮就是也是 Shimano 的嘛，7段变速。那这台的动力来讲的话，我们刚才看时速，空吹油时速可以到60，实际骑的话可以到50出头。那我们是大概73公斤左右，72、73公斤，可以骑到时速50几。其实还好，好像还比 T20再快一些。第一个差不多，我觉因为得差不多。它车子比较轻的，但是我觉得时速40、50也就够了，因为再快这种刹车也都不够用。好，我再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油刹这个东西很重要，因为我们今天去测的是上下坡，尤其下坡的时候，这台刹车呢很灵敏，刹车的话不会给你没有安全感，但是脚踏车级的刹车的话，真的不建议，不敢下坡，不敢下坡，那下坡整个用力刹着，它一直刹不住，然后刹着，然后一直往前滑，所以刹车等级蛮重要的。有时候我们买车子不要只看外形而且复古车啊怎么样，那个避震器啊，我看过人家只有这么粗的避震器的，不是避震器，就这样一根杆子而已的，就做前叉，连避震都没有。它油刹一直在这边，它没有避震，然后那个油刹也没有这种等级的油刹，它就配一般的脚踏车的刹车。你看我们的碟盘是厚的，是加厚的，这个是一般脚踏车用的，对，那这是加厚的，180的，尺寸比较大，加厚的。刹车等级就完全不一样，不是在同一个 level 上面。所以我就说，有时候看车子还要看它除了电机、马达、控制器，还有电池。这3个最重要的东西，像电池如果真的不好的话，它其实故障率非常的高。还有控制器配便宜的、好的、坏的，这你们也看不到，这都会影响到它的车子的本身的价值。你这车想骑多久？你想骑久一点，东西要配好一点，比如说为了省钱呢，买个外形很像，可是实际上它骑起来刚性也不够。我们之前试过一台仿的怎么骑的？骑的时候我龙头这样歪，你的屁股会是这样扭的，这屁股是这样扭的，是后面的完全刚性是完全不够的。那个如果后面再载一个人，那基本上就会垮掉，基本上就整个就垮掉。车会解体吧？我不知道会不会解体，但是会变形。车身会变形，对，会变，整个后面会变形。因为我们上次有一台车，仿的。它的轮胎本来我们轮胎是直的，它轮胎已经是这样子斜的，斜一点点的了。是1分钱1分货。像这台车 Cosworth 它在日本，它基本上都是上车牌的，有挂车牌的。我们想要爬坡，动力要好，又要续航又要强。像这台小归小，从新竹骑到台北也都够，续航也都够，25A 嘛。我们今天有去爬坡。爬了4趟，可是电池还满的，一个都没有掉，一个都还没掉，一个都还没掉，所以这台车很省电，然后因为轻嘛，省电，动力又够，然后灵活性又够。那这台车基本上你5门的休旅车直接上车都可以载，因为它车长不长。来看一下它的尺寸，我们大约量就好了哈。你现在是拉到轮子是不是？我们就这样子拉后架就最长的加到那个152，顶多152啊。我们车厂休旅车车长100都可以到160、170了，这台车直接上车都可以。5门的休旅车直接上车都可以放。所以我觉得这台车是轻巧好带，然后续航又够，动力又够，然后再来就是符合女生载小朋友。不要说女生都只有这种大车可以挑，小车也有得选择，然后小车也没有损失掉任何的配件，或者说，因为它车小，所以我损失掉避震器，或损失掉它变速器，并没有，
该配给你们的都有。对，它没有比较不好哦，它没有比较不好，也是很会跑的哦。我只是说把大型的车放到小型的车，配备全部装到小型车上面，一个东西都没少，该有的定速啊、时速啊、动力啊，一样照给你们。哦，所以如果身高不够的哦，这个我们上次才第一波，礼拜三晚上放，第一波啊，我们还没有拍这个影片，礼拜三放，礼拜五就卖光光了。所以对，只要来试乘过，身高不够，因为之前很多客人他们身高不够，其实这个就上不去，看到这个马上就中了。再来就外观就是白色的，所以晚上骑超明显，然后载小朋友也超安全。就这台 T6好安全，安全就可以多好，这台蛮轻松的。看上坡单手啊，你看这坡度，这个是最陡的坡。好，油门吹到底，时速27、28，单区就轻轻松松了，真的超好爬的。那这台车呢，我们现在各家店全台湾5家店都有试乘车，新庄店、新竹店、台中店、台南店、屏东店，都有试乘车。如果你们觉得不错的话，可以不妨去试骑。那这影片为什么这么晚才出来？是因为第一波的车我们根本就来不及拍，然后就卖光光了。所以我就想说，等车子足够的时候，我们才来开始拍这部影片，再放上架给大家看。那我今天讲解就到这边，欢迎各位到店里面去试骑看看。好，谢谢。